闽南语拼音练习单词奖编作，人工出版社出版，录音发行。第二部分，闽南语拼音综合练习第4课。1. 花园。2. 地球。3. 姊妹。4. 汤匙。5. 花莲。6. 合唱。7. 桌顶。8. 车链。9. 水灾。10. 教育。11. 讲话。12. 雷公。13. 树叶。14. 抗议。15. 吐气。16. 火烧。17. 参考。18. 边听。19. 诉讲。20. 麻豆。21. 白醋。22. 酒醉。23. 外套。24. 暂时。25. 可能。26. 车头。27. 单cầu。28. 千秋。29. 森林。30. 资料。第4课。1. 花园。2. 地球。3. 姊妹。4. 汤匙。5. 花莲。6. 合唱。7. 桌顶。8. 车链。9. 水灾。10. 教育。11. 讲话。12. 雷公。13. 树叶。14. 抗议。15. 吐气。16. 火烧。17. 参考。18. 边听。19. 诉讲。20. 麻豆。21. 白醋。22. 酒醉。23. 外套。24. 暂时。25.
可能。26车头。27山猴。28千秋。29森林。30资料。